据统计，大约每隔30个小时就有一艘船葬身于海底。在全球海洋中，沉睡在海底的大小船只至少有100万艘，因而海洋成了世界上最大的文物宝库，并吸引着千千万万觅宝的人们。在世界范围内掀起了海底探宝热。美国考古学家罗斯坦桑教授调查发现，在爱琴海至亚平宁半岛一带的地中海海域，有许多公元前13世纪至公元前11世纪的海船长眠于海底。在靠近北美洲的大西洋海岸，埋葬着大量沉船。在大西洋的卡里比克海域，至少有高达150亿美元的金银珠宝，还混杂在那珊瑚丛、碎瓦砾与泥沙中，静待着发现者的到来。在佛罗里达半岛附近海底，沉睡着难以数计的西班牙古商船，这些古沉船载着价值高达数亿美元的金银珠宝。佛罗里达州的珍宝海岸是临近塞巴斯蒂安和皮尔斯堡的一片珊瑚礁区域，它之所以用这样的名字命名，是因为那些在它周围大西洋水域的沉船。这些沉船在1715年开往西班牙途中发生了海难，这是佛罗里达州沿海历史上最具有传奇色彩的一次海难事故。淹没在佛罗里达海的珍宝，一个大西洋底的故事。所有的寻宝者都是远涉重洋，但只是少数人把财宝带回了家。在佛罗里达州大西洋岸边有一些奇怪的景象，每次风暴之后的第一个早晨，就可以看见许多探宝者在沙滩上仔细搜寻，希望发现一些新东西，而这些东西大多来自近岸、暗礁及浅滩上冲上来的西班牙沉船残骸。据统计，在佛罗里达州海岸约有1200到2000艘沉船，其中有许多艘时代可以追溯到西班牙运宝舰队横行大西洋到达南美洲的时候。从16世纪中叶到18世纪期间，船队都在哈瓦那其中穿越佛罗里达海峡，顺墨西哥湾北向行驶，过了加罗内时，趁着西风离开美洲，驶回欧洲。1715年5月，两支小舰队由乌比亚将军和埃维兹将军指挥，在哈瓦那会合。在全盛时期，西班牙海军曾集合100艘舰船，每年横渡一次大西洋，一直持续到18世纪。当时英和正统法国竞争，其辉煌灿烂的全盛时期也成了明日黄花，好景不再。1715年，集合在哈瓦那的联合舰队数目不过11艘，少得可怜，而且船只本身质量欠佳，几乎没有一艘可以胜任远航。乌比亚将军所率领的5艘战舰中最好的一艘，是原来曾做英国军舰的汉普顿宫号，被法军缴获，借花献佛，转赠西班牙的。但这些船只却都载有珍宝，其中还有一批是由中国工匠制作的，越过太平洋运到美洲，再由骡子运到墨西哥的彩瓷制品。这些物件都是价值连城的艺术珍品。在哈瓦那装船后，11艘船只遁路险象，它们全部都吃水过深，船缝使劲往内漏水。7月27日起航，其实已经飓风季节，每只船随时都可能沉入海底，但舰队依然向巴拿马群岛以北驶去。最初几天天气晴朗，阳光明媚，一派温馨和谐的景象。过了几天，天气陡然转阴，视线模糊。入夜后，强风劲吹，海面巨浪滔天，船若浮萍随风摇动，乘客及货物在船舱内滚来滚去。1日，天空依然一片明澄，酷热难忍，天空突然涌出一片紫云，风暴来了。舰队好容易驶入佛罗里达海峡，不料风势大增，舰队驶在佛罗里达平坦海岸、险峻珊瑚暗礁与危险的巴哈马群岛浅滩之间左惊右险，船只的命运只在须臾之间。离开哈瓦那这一段航程，飓风猛吹，舰身沉重，头大为小，各舰在风浪中已是难于驾驭，迅速被吹向佛罗里达海峡时，桅杆折断，甲板上全是碎木板和湿透的绳索。没有被冲下海去的人都跪在甲板上向上天祷告，但乌比亚的旗舰首先触礁，其他舰只也跟着触了礁。10艘战舰沉没，只有格里芬号幸免，因为他的舰长不遵从命令，继续向东北航行，因此逃过暴风。丧生者1000余人，损失金银及其他货物约值2000万美元。有些运气好的生还者被冲上海岸，带着少量漂流出来的财宝走向内陆，下落不明。还有人坐木筏漂流，到达佛罗里达西岸圣奥古斯丁。西班牙人立即从哈瓦那及圣奥古斯丁派出8艘船只，从事大规模打捞工作。他们在卡纳维拉假设了一个营地，并建立了3个仓库收藏，找回了财宝。潜水员们带着重石头加速潜下水底，把几万枚西班牙银币打捞上来。海难消息传递英国海盗盘踞的牙买加，海盗中有一名绰号黑胡子的皮迟船长和另一名简宁斯船长，袭击了西班牙银币，仅简宁斯一人便劫走了几千枚西班牙银币。尽管如此，
西班牙人于1719年返回哈瓦那时，带回的财宝还只是原数的1/3，其余的就在海底埋藏了近300年，无人过问。随后，这些船只残骸成为佛罗里达州寻宝工作中历时最久而收获最丰富的一个寻宝地点，直到现在还有人在寻宝。佛罗里达州一位业余寻宝人华格纳因此而响名于世。华格纳于1949年迁到佛罗里达州沿岸，听到朋友在海滩上找到钱币的故事之后，对西班牙沉没的舰只大感兴趣。他用15块钱从陆军剩余物资中买到一架地雷探测器，在卡纳维拉东南约12千米的塞巴斯丹与瓦巴索之间的海滩上，找到1715到1749年间铸造的大量钱币。从钱币发现的地点，他有了关于沉船地点的一整套理论。钱币集中在沿岸不同地点的小水道里，他猜想在每个地点都有一条沉船。华格纳和一位同事凯尔索在美国各图书馆及研究机构广泛研究。凯尔索在国会图书馆的珍本书收藏室找到一本重要书籍《东西佛罗里达自然历史简介》，1775年出版。他描述1715年西班牙舰队船只遇难情形，并提及沉船里可能还有很多西班牙1元及2元银币，有时被潮汐冲上岸。他们两人与塞维尔的西班牙海军史记馆馆长取得联络，馆长供应他们3000张古代文件微缩胶卷。经过研究翻译后，获知1715年海难其打捞工作的全部经过以及许多残骸的大略位置。看起来华格纳好像已经找到了有关西班牙沉船的线索，但是要打捞宝藏还需要多年的功夫。佛罗里达沿岸气候不佳，每年仅有几个月能进行打捞，因而使这项工作更加困难。华格纳首先在卡纳维拉搜查当年西班牙打捞队营地以及仓库，用地雷探测器在海滩后面的高地经过多日细心搜寻之后，探得一艘舰上的大铁钉和1枚炮弹。他在现场挖掘并把遗址汇入地图，随后更多的炮弹、中国陶器碎片还有1枚镶7颗钻石的金戒指陆续出土。从记录中，华格纳晓得在高地遗址对面有一艘沉舰。他花了许多天的时间，戴上自制面罩，浮在一个汽车内滩上，向污泥和海草里仔细踩踏，最后发现一堆炮弹。潜水下去后，又发现一个大铁锚，终于找到第一艘沉舰。现在他已知道这些古物从上面看是个什么样子，于是立即租了一架专机，从空中逐一细看暗礁及浅滩，寻找其他沉船。他在空中搜寻工作很成功，把许多艘沉船的地点都汇入地图里。1959年，华格纳召集几位精于潜水的友人，成立了一个巴瑞公司。当时西班牙一个比索等于8个瑞尔，比索是大银币，瑞尔是小银币。他们向佛罗里达州申请取得享有寻获物75%的权利。他们利用一艘旧汽艇和一部自制的捞泥机，奋力工作了6个月，但毫无所得。他们的热情顿失，公司也快破产。但最后有一位潜水员浮上水面时，紧握着6根楔形的银块，其他人都大喜过望，潜入水去看看究竟能在海底找到些什么宝物。以后的几个礼拜内，又找到15枚楔形银块。然后华格纳决定拉人到另一沉船地点。从那时起，他的寻宝美梦终于成为事实。打捞出海的第2批珍宝，相比之前1批更为珍惜。他们出自舰队旗舰女王珍宝号，是当年专门为西班牙王室打造，展现了当时世界上最为精湛的铸币技术。随后在暴风后的一天，华格纳带着侄子到海滩仔细探查。当华格纳拾捡钱币时，他的侄子找到一条金链，长3.8米，此链共有2161枚金环扣在一起，一条做工精致的金龙坠在金链上，龙嘴张着，是一个可吹响的哨。龙背上用裙和角装着一只金牙签，龙尾可以做耳挖。这件宝物后来鉴定是属于当年乌比亚将军本人所有，授得5万美元。发掘工作持续数年，公司组织扩大海底寻宝。最惊人的一次发现，或许是他们捞到几近完整无损的30件中国瓷器。西班牙人用特制的白墩的瓷土包装这些精致的碗杯，以防破碎。可以说，中国古瓷是海底沉船中的最大宝藏之一，也最有考古价值。1965年5月31日，他们使用自己发明的一种机器，从船的推进器向下方喷射强大水流，能把海底的一层泥沙吹去，又不致吹动他们相信沉在海底的珍贵财宝。当海水澄清之后，华格纳和他的同事望向海底，目力所及遍地都是金币，他们看得目瞪口呆。1964年，华格纳把财宝拍卖获得100余万美元。1984年10月，南朝鲜在新安海底的中国宝船上捞起了2万余件14世纪的中国青瓷，从刻着货主姓名及日期的木头标签上，可以推断出这条船是在公元1323年6月从浙江宁波出发的。在发现的货品中，有一个青铜砝码，刻有曾为繁盛的远东贸易中心的宁波古地名沁园路。在这条船上，
大约有50至80名船员。写在木头标签上的货主姓名中，包括日本人和被认为是中国僧侣的名字。更令考古学家们惊奇的是，在船上发现证明有女人搭乘的木履，这在14世纪以前的古沉船中是绝无仅有的。这艘中国宝船重见天日，为研究东南亚的贸易和当时社会实况提供了重要的资料。肆无忌惮的私人团体跨国进行海底打捞，引起了考古学家的强烈不满。他们认为这种做法应予禁止，因为它与盗掘古墓没有什么两样，是极为恶劣的行径。人们应把沉船视为一座海底集体坟墓，无论什么人都不应触动它，更不应盗取死难者的财物。考古学家正向世界发出呼吁：古代沉船和埋在地下的古代城市或坟墓一样，其残骸和现场不应破坏，而应由考古学家进行调查、研究和分析，以便对历史有更准确的了解。现在摆在世人面前的问题是，考古学团体和个人目前都无法承担探查沉船的庞大开支，而有财力和设备的打捞公司则只认得发亮的东西是黄金，根本不懂得其历史价值。为有效制止非法打捞和非法买卖海底文物，各国纷纷成立了国家水下考古学机构。对此，中国也加强了水下考古工作。1987年成立了国家水下考古工作机构，建立了水下考古研究单位，并举办了水下考古清前培训班，使中国海域中的古沉船能在中国人的手中重见天日。在人类全面研究海洋、开发海洋的同时，海底探宝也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今天，人们不再靠机遇和直接潜水搜索海洋宝物，而是采用现代海底探测的方式来获取古沉船的线索。有的通过卫星遥感手段获取沉船信息，有的使用精密声呐仪器对海底进行扫描，有的采用原子吸收技术分析某海域深处水样成分，判断是否属沉船区，有的则派出训练有素的海洋动物，如海豚、海狮等，都是优秀的海底打捞员，充当水下侦察兵。但最有效的是海豚侦探，他是美国海军部的一张王牌，真可谓是五花八门。